予你的爱，拢一天爱飘摇。山明海誓，拢付水东流。只有月亮了解阮心意，阮当初哪会想袂晓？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恪守之 K1015周年纪念版。那现在看到这个是它的主机哈，那它是它的外包装盒啊。那我们这个有这个中文这个繁体贴纸的啊，大家可以购买。然后这边它还有一个这个电源线，也是接电脑的这个传输线哦，电源线也是传输线啊。那它这个还有一个说明书，大家看一下。然后呢，我们现在先把这个电源把它接上去啊，因为它并没有开关，它也不能充电使用哦，它一定要一直插着电才能使用。那我们现在是用一个外接的行动电源啊，然后插在它这个电脑 USB 这个孔，它插上去哦，它就亮灯了，它亮灯了。它要这样子，就是算是已经启动了哈，它并没有什么开关啊，或者是可以充电使用，它要一直插着电，然后就是等于说这条白色线就是这条黑色线的意思了哈。我们现在把它接好了，然后我们看一下这边的插孔呢，它这个前面的插孔这边有一个呢手机 OTG 连线因为我们这 K10 直播版的，它这个音效卡可以接电脑，可以接手机直播、录影都可以哈。那所以如果你这个手机 OTG 连线，现在是没有亮灯嘛如果亮灯的话，代表我们已经接了一个手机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找了一个这个 OTG 线啊，OTG 线有分，这个就是比较普通的可以帮你手机边直播边充电。这版本那也有比较高规的线价格也比较高也一样有支援快充 Type C 快充接上去。那接上去之后呢，接上去之后这边有个 Type C 的头，这边写声卡大家看到而且声卡。那声卡的地方，我们要接在我们这个刚刚是电脑 USB 电源嘛，那我们现在按这个手机 OTG Type C 的把它接上去。那大家看这边粉红色的灯已经亮，代表手机 OTG 已经顺利连线了。那如果没有连线，那代表就是没有抓到这个手机了你开直播、抖音都会失败。那我们还可以从这边可以看一下我们可以检查一下这个播放装置这边分享装这边这边大家看一下，这边如果你打开的话，它这边会 XOS OTG K Audio 会打勾。如果你没有接 OTG 线，它是 iPhone 你接上去，等一下它就会跳这样子，代表这个 case 已经跟这个手机呢相连接了它已经知道你已经外接一个外接音效卡对手机来讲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这样也可以判断。那这边粉红色灯一定要亮没有亮的话就接手机就会失败。而且你手机在这个跟我们的 K10 相接的时候呢，记得 APP 要划掉，手机要重开机来避免直播失败或连线失败好，那我们现在这个粉红色的灯就是来提醒我们到底有没有跟手机接好要接好的话它是亮粉红的灯。那这个电容麦有2个，那电容麦就是我们说接这种一般5伏的电容麦了就这样接，这边也可以，这边也可以，2个都可以。这种5伏的电容麦然后
如果要动圈麦也可以哈，这种大动圈麦就要像这种卡拉 OK 的动圈麦，你就要用这种大孔的线哦，接在这个动圈麦口，哦这样子。然后这边呢是耳塞跟耳机啊，两个都是你可以插2个耳机的哈。哦，电脑内放就是说它也是一个指示灯呐哈。你这边如果长按，这边有写长按就电脑内放，你长按它，绿色灯亮代表现在有开电脑内放。那你把它长按关闭叫电脑内放就关闭了。那什么是电脑内放呢？就是简单讲就是说你这部 K10-15周年纪念版，你这个白色的头这个现在是白色的线，这个头你去接电脑的时候，这个灯亮不亮就有关系了啊。如果你是接手机直播或手机录影，那这个电脑内放亮不亮没有关系哈，你长按它就亮嘛。那因为它这个就是所谓的说你接电脑的时候，电脑如果有在放音乐，比如说 YouTube 有伴奏啊，或者是有任何的电脑发出来声音，它都会怎么样？都会录在电脑的录音软体或电脑直播出去。所以这个灯号跟这个功能是纯粹为电脑设计的你接电脑直播录音设计才会需要用到所以这个灯跟手机相接没有太大关系它这个就是内放或者说我们讲英文叫 stereo mixing 或者 loopback 都可以立体混音就是这个功能那我们现在可以把它关掉长按关掉。那我们再看这个后面这边有些插孔跟这个按键这个最左边这个是闪避，闪避就是说我麦克风如果有发出声音，那来自于蓝牙或者来自于电脑发出来的音乐呢，它自己就会变小声自己就会闪避掉，不要这个跟这个主持人的声音呢重叠太严重你主持人麦克风一讲话，伴奏的音乐就变小声。那这个闪避如果现在没有亮灯，代表它没有作用不开闪避你讲话就会跟后面的这个麦克风就会跟伴奏怎么叠在一块。比如说你现在是要唱歌，那你当然就不用开闪避你一开闪避就会觉得怎么好像我一讲话那个伴奏就变好小声所以这个闪避的灯，如果你是要在 APP 唱歌，那你就不要开了这个闪避就不要开。那它闪避的灯有这个，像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是蓝灯蓝灯跟绿灯蓝灯现在是绿灯那现在是蓝灯那如果它这个灯号不一样的时候，蓝灯代表是蓝牙进来的伴奏闪避，绿灯代表是电脑进来的伴奏闪避这里去接电脑的声音进来，它要闪避掉，那你不要闪避就不要按。那这蓝牙是配对我们的外接伴奏平板电脑或者是手机的伴奏蓝牙从这边进来它是不是蓝牙耳机这个是蓝牙伴奏那你直播手机也不要开蓝牙直播者避免跟它配对，那这样会造成直播失败。那这个是无线 OTG 啦这个现在是粉红色的灯在这边闪烁，它就是接这种外接式的 J1010K 的这个 Type C 或者是 Lightning 的这种无线，也就是说你的手机如果不想要用这个刚刚讲的 OTG 线接，你可以买这个无线的发射器，然后直接跟这个这边配对跟它配对，它配对成功之后，你就不需要 OTG 线了那像现在你看这个粉红色的灯已经不闪了，表示它已经跟它怎样相接了。那也有 Type C 的，那这样就可以无线的直播了不是伴奏无线是直播手机无线连线可以加买这个 J1010K 的这个发射器来
case 呢做相接哦，这个是一个无线直播的一个设备，你可以来另外购买。那它是这个外包装盒在这里哈，哦，它这个有一些功能，有大声、小声，哦，它可以做切换哦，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购买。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看这个电脑 USB 啊，电脑 USB 就是让你供电，还有电源也是这个孔的啊，还有你要接电脑，你要用这个孔。那手机 OTG 刚刚我们讲过了哈，就是手机的 OTG 线就可以了哈。好，那我们再看这个前面的这边有2个按键，都是正方形的按键。左边这边有写英文叫 Vocal Mode， 还有这是短按，长按是麦克风的 EQ， 就是高低音。好，那这个按键它是有2个功能，就是短按的话，好像我现在短按，它会切换不同的颜色啊，比如说它现在是没有亮灯，表示是这边有写4种话筒模式，是关麦、灭、关麦。大家看一下哈，这边有写灭、关麦。那如果我们按绿色啊，现在是绿色啊，反光可能大家看不是很清楚。绿色的话就是什么？聊天就是没有回音啊。如果说你现在不想唱歌，你纯粹这整个节目是接下来是要聊天，那你就不要按其他颜色，就按绿色。那如果你要唱歌，就按红色啊。所以你就绿色跟红色就最常用到啊。大家麻烦你切换一下啊，就是由这个灯号来看这个4种的这个麦克风的模式。那如果是蓝色啊，比如说是蓝色的话就是听湿度干，就听起来有回音，但是直播间啊、电脑直播或者手机直播，观众是听不到你的唱歌回音的，所以不要用这个蓝色的模式啊，这个比较少用到哦。听湿的湿就是 wait 啦哈，干就是拽，就是听起来有湿声就回音啦哈，那干声就是没有回音，所以说这个是一般其他用途才会用到，所以这个就是短按的功能。啊，那它长按是什么意思呢？长按就是我这边这个娃娃会变成红色啊，你看它变成红色，那你再按一次，它红色消失之后，它变成呼吸灯，七彩的呼吸灯，红橙黄绿蓝靛紫，它一直在变化，这是一般状况，在这个没有长按的时候，就是短按的时候，如果说你发现这边是在各种的颜色变化、五彩缤纷的变化的时候，那代表这边是回音音量，这也是降噪等级哦，这是麦克风音量哦，这是在做中间娃娃车，它是这样的时候。那如果你长按它变成红灯的时候呢，它这边有写长按麦克风高低音，长按这个中间的娃娃指示灯要恒亮为红灯，那代表着呢这个旋钮就不是回音了，这个旋钮也不是降噪。这个旋钮是麦克风高低音，这个是不一样的啊。这边是低音，这边是高音，那大小这边也有符号。那这里还是麦克风音量啊。简单讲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在中间娃娃是正常是长按的时候，它是在闪各种不同颜色的时候，那代表这边是回音音量、降噪等级。麦克风音量降低四周围的噪音的这个大小了哈，你可以去一些环境音。那如果你今天想要调整麦克风高低，那就麻烦你要按这个左上角按键长按，然后让这个娃娃变成红色之后，这2个旋钮它的功能就变成麦克风高音跟低音。这高低音也做得不错了哈，你这跟之前的 case 它之前的 case 是很多朋友都喜欢用了哈，也用了一段时间，风评都不错的，大部分的都觉得音质很优秀了哈。就是以前的旧的 case， 然后还有英文版的
K10哈，这是之前的产品啊。那现在这个新的呢，它又多了这些功能，所以说大家要在这个注意一下。然后再来呢，这边是右边这边也是有个正方形的灯，这个灯暗也是有各种不同颜色，一共6种回音啊。比如说红色就是 KTV， 那蓝色就是专业，那黄色就是慢歌啊。那这个现在这个是粉红色啊，没有色差，大家可能看不大清楚，像是粉红色就是快歌啊，这边有写。好，那这边还有这个定色是直播用哦，那在绿色是流行哦，这个就是6种这个模式的哈。你按这里的时候，这里不会变化哦，这里还像现在它是很红色很亮嘛，那代表这边是高音，这边是低音啊，这个刚刚我们讲过。那如果再把它长按，它变成在变化，那代表啊这边是回音的音量，这边是降噪等级啊，刚刚有说过。那这边如果长按的话，就是电脑内放啊，所以那这里的话就直播音量啊，就是电脑直播出去啊，或手机直播出去的音量，一般都开大了哈，要开大一点。那音乐音量就是蓝牙伴奏音量或电脑的来的音乐啊，音量大小，这是你的耳机大小啊。那我们再看它的这个使用的说明书，它们也有这个详细的这个解说了哈，包括这边就是接电脑啊，这边接手机呀，哈，大家可以看到。然后这边可以接2支电容麦，5伏电容麦了哈，这个动圈麦也可以接，然后有2个耳机也可以接，这边都有讲得很详细。然后这里也有哈，这里也有哦，各个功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说明书上这个说明就可以了。那这个蓝牙灯号现在在闪，好，它这个是还有这个无线麦，这个无线 OTG 这个没有办法关闭啊，哈，它就是一直这样子闪烁，是正常的。然后我们如果说要接这个48换向电源要怎么接呢？就是说它本身没有接48伏换向电源的功能嘛，没有支援48伏电容麦的功能，那我们就可以买这个外接式的这个48伏的换向电源，好像这个一样。那这个的话，本来我们麦克风本来是接这里嘛，本来我们是这样接，从这里这样进来，麦克风中进来。然后我们现在如果要接有换向电源的麦克风，就要外接这种放大器啊。那它的接法就变成说，我们这个头呢，把它拔起来，这个拔起来呢，接到这个换向电源左边哈。如果这一台是左边，把它接上去。那右边的部分呢，我们要去找一条卡通光母头的线这边 XLR 的光母头。然后这一端呢，公头跟母头，这公头就接来这里这个输入端这边有个可以按一下如果你这边不好操作的话，就可以把它接上去。接好，然后这一端就接你原来的这个5伏电容麦，或者是比如说铁三角 AT2035啊，或者说其他纽曼的啦，或者其他这个 Sennheiser 的有电容麦都可以把它接在这里，它就可以经由这48伏供电，然后回到这个 K10 15周年纪念版，那这样就可以使用这个48伏的这个电容麦麦克风那有些朋友可能会问说，那这样外接跟有些音响内建48伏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外接的这个音质并没有比较差啦大家可能就可以比较一下。如果你外接一个电源的话，如果效果并没有比较不好了甚至有时候会超过一些内建有48伏的这个声卡好，那如果我们想要接这个外接的这个
伴奏的时候呢，因为这一台 case 这个没有支援这个外部的这个伴奏孔啊，它只能够用这个蓝牙配对来接我们的伴奏。那我们就可以有个替代方案了哈，就是说我们找这个3.5对3.5的线，然后接在这个，比如说这个电容话筒没有用到，我们就可以把它接上去。那这里就可以接我们的这个，比如说我们的平板啊的耳机孔，可以接平板耳机孔进来，那平板的声音就会跑进来了。这也是个办法了哈，这个全音之计这样子。那当然你这里也可以去接电脑的耳机孔或者另外一只手机的耳机孔也可以，这样声音也会进来，从这边进去但是它会跟那个麦克风音量联动所以那手机的部分呢，还是请大家注意，手机要直播之前 APP 要划掉，手机要重开机那尽量使用行动电源或者是电脑的 USB 给电如果你用那个排插的话，有时候会有杂音的问题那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谢谢各位。